这个大肘子又好几天没整了哈。虎皮饺我自己整的，老香了。哎呀妈，稍稍有点烫啊。这个是大肘子，这不给他们分享了，我自个来。哎呀，老过瘾了，来个皮灵魂。哇，这口香，吃完就得有点肥的。哎呀，太真吃了。这嘟嘟嘟的不要了。这个咱们整脱骨大猪蹄儿，哎呀妈呀，老烂乎了。哎呀妈呀！
一说来都掉了。哎呀，还有一种手吧。劲头，哎呀妈，这劲头较黏啊！哎呀妈，真是！今天咱们整个老母鸡，盐焗老母鸡。哎呀，先浇一下料汁儿，浇一下料汁儿。哎呀，慢慢的浇上。来个小鸡腿儿，哇！媳妇给你整一块，给整个鸡翅吧。来，媳妇，整鸡翅。哎呀妈！哎呀，再来个腿儿。哎呀妈！还是老母鸡肉香啊！哎呀妈呀，太香了！鸡屁股。哎呀妈！
给你来个鸡头吧，媳妇儿。哇，这脑袋是吧，媳妇儿？哎呀妈呀！让我呛着我。哎呀，还有蛋肠呢。这还记不记我？哎呀！里边还有小骨头呢。说完事儿。虎皮大肘子，家人们，这个弄个大肘子，来，灵魂小料汁儿，小料汁一浇，哎呀，黏滚乎乎，照着。哎呀，哇，真烂乎！先来个皮，得劲。咱们感觉我媳妇吃的香，给我媳妇点个小红心，加点关注，谢谢您了。哎呀，这小片咕隆咕隆的。哎呀，烂乎的哈！慢慢的胶原蛋白。哎呀，挑这个筋。
了吧？这个收给你。谢谢。稍微干了瘦的。凉味刚刚好。哇，太是那个了。我的妈呀！太香了。上锅了，妈，再留一点。哇，真香！哎呀妈，太劲了！哎呀，感谢您的观看，谢谢。姐妹们，看今天咱们吃的什么好东西？哇，来一口啊！哇，这毛肚啊，千层毛肚。刚才你不是说给我留一块的吗？啊，来这块给你，太带劲了！嘿，下面你看我的，哇，多不好意思啊，是不是？我跟你说，这玩意儿确实好东西。一会儿让他给造完了，他这说好的给我留半拉的。嘎嘣脆。哎呀，野曼谷。让我正红着。咱们记得给俺点个小红心，加关注，谢谢您呐。哇，好烂乎，脱骨了都。这骨髓一回细。还是这玩意儿吸着香。这羊蛋。
弄一盘，来点我的小辣椒，哎，这玩意儿灵魂。哎呀，这是啥？大块牛肉。哎呀，好，搅拌。哎呀，先来一口。地道。哇！哇！哇！小辣椒太过瘾了。哇！哎呀妈呀，小辣椒辣。全牛肉。这辣椒配着牛腩，太棒了，香！哇！哎，完事儿。哎呦，这来这面条也太香了。这个简简单单来碗面，切丁卤，五花肉，有点烫，好，哎，都给它浇上得了。哦，哎呀，这盐味地道，萝卜干，还整尝鲜白。我整个小鸭腿，葱花搞里头。哎呀，
小卤黏糊的裹在面上，老香了。搁炸卤的时候搁了点小辣椒。哎呀！这玩意儿就端起来扒拉着，小皮蛋。哎呀，这点我慢慢扒拉吧。